深深红尘嘴里依恋，恨绵绵沧桑历尽磨难，情切切心绪继续缭乱，愁重重狂间怒卷波澜，风萧萧踏落飞花一片，雨寒寒常会摇马扬鞭，夜沉沉听我长啸落雁，云漫漫看我渡尽今天，舍得了似水红颜柔肠百转儿女情长，斩不断朝朝暮暮是是非非恩怨，抛得开春花秋月往事一袭情缘，放不下生死相依青山绿水美丽家园，爱恨情仇侠肝义胆，风流百年又是百年，风云夜雨峰回路转，过了千山还有千山，爱恨情仇侠肝义胆，爹，放粮的事怎么样？一切顺利，百姓们十分踊跃，您放心。安伯，你这次回来后的表现真是出乎我的意料啊！哦，怎么了？我也说不清楚。总之，我觉得你胆大、懂事，可以为爹分忧了。安伯，嗯，看来送你去京城是对的，男子汉嘛，就应该到外面去闯荡闯荡。增长见识，爹，啊，你说的没错。安伯，这次对付色旺，你帮了爹的大忙了。现在他一蹶不振，看来离咱们入住王府的日子已经不远了。爹，色旺虽遭重创，但并不表示他没有鱼死网破的可能，尤其是在这个时候，咱们绝不能掉以轻心呐。那依你的意思，斩草还需除根。嗯，你知道老大人昨天怎么样啊？他呀，一口气把两个姑娘搞到后半夜。我们几个进去把他俩拖出来的时候，一个已经撞墙自尽，一个昏迷不醒啊。这老东西比我们年轻人还厉害啊！听说经他手搞过的姑娘，数都数不清啊。来来来，喝喝，来喝酒，喝喝。丫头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来找你啊。找我？咱们一会儿找个地方好好喝一顿。嗯，你这几天还好吧？嗨，就那样呗。你要去城里办事吗？啊，这不，从前一个朋友留下一幅画，我今天看了看，扔了可惜了，所以啊，我想拿去裱一裱。怎么样，画得不错吧？啊？你这个朋友一定很喜欢画上的女孩子。嗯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是用心在画，所以连这个女孩子眼睛里面的神采都看得见呢。嗯，对，你说的对。巴图大哥，要不我改天再来吧。别啊，你来不就找我来喝酒来了吗？你等我一会儿啊，等会儿带两坛子好酒回来啊。嗯，别走啊，等着我。嗯。
哎，你回来一下。啊，怎么了？什么事儿啊？画给我，我看看。怎么了？问他是谁呀？老大人，老大人，慌慌张张的干嘛？您快看，你念。记住，如果你敢再有一次奸淫民女，你必定成为我的剑下鬼狼侠。什么？狼侠？这个狼侠管这管那的，还管我的个人爱好吗？大人说的是。滚！滚！真是狼侠。干嘛那么早起来呀？再陪我躺会儿吗？不了，我还有事儿啊。讨厌。来，喏。什么呀？给我的。对呀，不白给他，你得帮我办件事，办完之后还有更多的银子。小叔叔，给大爷喝两杯啊！他想死我了你啊！谁让你老不来的？这不来了吗？害得我等你等那么长时间。真讨厌！爹，你多喝几杯。怎么了？想我了？色王老爷，你真讨厌，人家不找你，你把人家都忘了。哎呀，现在不是忙吗？忙什么呀？除了你，谁还能办住啊？啊？讨厌！怎么，听说你最近心情不太好？谁说的？干嘛那么凶啊？人家是听说你心情不太好，才找你过来，想让你开心嘛。是吗？啊。好了。来了，恩伯呀，怎么样了？恩伯，听说你失手了，是真的吗？哎，都怪我大意了，应该多派几个人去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色王他一定不会饶过我们的呀！别添乱了。娘，你放心吧，我已经派人严加防范了啊！哎呀，你回屋去，爹，你回屋去，你也回屋去吧，这儿有我，不会有事的啊！恩伯，你要当心呐啊！要当心，回屋去，恩伯要当心呐啊！你们小心一点，哎，把人给我都集合起来，把所有人都给我集合起来。是，你们俩去把所有人都集合起来。是。队长，马上派人跑到各个关口，一定要严加防范。是。
你们几个去守小门，你们几个去守中院，那边的去看墙头。哎，你听好，一定要守后门。好，其他人给我到后门。恩伯，飞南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这事儿跟你没关系，你回去吧。这事我管定了。说吧，需要我做什么？好，我王恩伯不枉交了你这个朋友。走，咱们俩守前面去。嗯。听清楚了，今天晚上给我彻底铲除了王楚歌的老窝，我要重重有赏。听见没有？是。走。大人，谁？少爷，好消息啊！怎么了？色旺已经死了。什么？怎么死的？小人刚探得的消息，咱们的人失守以后，色旺回府集结兵丁，准备来犯。但不知道什么原因，突然间在自己府内毙命了。奇怪，还有谁想杀他？启禀王妃，色旺府上管家赵二前来求见。带上来。是。带上来。小人赵二叩见王妃。把门关上。小静，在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想见我有什么事吗？您吩咐的事儿已经办妥了，小人是来领赏的。哦，领赏？领什么赏啊？领色旺的赏。小人按照您的吩咐，在色旺的茶杯里放了剧毒，如王妃所愿，昨晚他已经一命呜呼了。是吗？现在全城的人都知道色旺死了，小人绝不敢欺骗王妃。这么说，我说给你赏金的事儿，也该兑现了。是的。雷镖头，在。打赏。是。小二，哎哎，来了，给我打壶酒，再来点菜，一会儿端到楼上去。公子，麻烦问一下，您知道云兰客栈怎么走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本地人，你还是问问其他人吧。好，谢谢了啊，我再去问别人啊。不客气。小伙子，你的钱袋让刚才那两个人偷走了，还不快去吃吧？啊，快！哎，客官，酒菜我已经给您送上去了。小二，刚才那酒菜我没有动，可不可以给我退掉啊？哎。我们店里可没这规矩，退不了。那好，先把酒菜记到我账上。
少爷回来了，吃饭。怎么了？刚才在楼下，银包被偷了。啊，那小偷呢？我去追。回来。我都追不上，你能追上吗？少爷，咱们的钱可都在银包里呢。废话，我又不是不知道。那房钱还有这些，怎么办呢？谁呀？哎，掌柜的。二位客官，你有什么事吗？二位已经住了好几天了，我们给您结一下账。我们又没说走，干嘛会人结房钱？这本店的规矩，原来发生过这样的事情，房客没付房租，偷偷就溜了，所以我们……哎，你看我们像那种人吗？不好意思，这是本店的规矩，实在对不起。少爷，掌柜的，说实在的，刚才你也看到我的银包被偷了，那是我们两个全部的盘缠。我这有块玉佩，提给你房钱和饭钱，应该够了吧？哎，少爷，这不行，这老夫人给你的。小灵通，把玉佩给他们。听到没有？公子，我看这样好不好？这是你们的传家之宝，等你的钱凑齐了，再来取。你看这样好不好？好，多谢你了。没关系，那我先走了。把东西好好收着，我们还回来拿呢。好了，别生气了，收拾好东西，咱们走。去哪儿啊？别问了，出去再说。走。嗯。咱们歇会儿吧。嗯。就在这儿。烙饼、花卷，烙饼、花卷、包子，快来买啊！刚出锅的，刚出炉的。少爷，烙饼、烧饼，我去买张烙饼。你哪还有钱？你给我的零花钱，我还留了一点。是吗？啊，好。老板，这烙饼怎么卖啊？四文钱一个。这么贵？我们可是烙饼王。给我也来一块。拿好，这是您的。买一个。给我来一个。不多买两个。我怎么知道你这烙饼好不好吃？我得先尝尝。这个大的。好嘞。好，拿好。买回来了。嗯。烙饼啊。烙饼、花卷，快来买啊！怎么就一个？我昨晚吃多了，早上不饿，少爷吃吧。好，那我吃了啊。嗯。哎，小灵通，你没事吧？嗯，没事。真香啊，早知道咱不着急走了，把东西吃完了再说。哎，小灵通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干什么呀？大夫，给看看病吧。
有钱吗？钱啊！我们在来的路上，钱被别人偷走了。哎，哎，没钱你看什么病啊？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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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快走快走！哎，哎呀，快走快走，找骡子！你们是大夫？啊？哎，你们怎么能这样势利呢？哎，没钱就不能看病，快走快走快走！哎，走去去去！你们也欺人太甚了，你到底给不给看？嘿，怎么着？想打架啊你？欺人太甚怎么着？哎啊！你到底给不给看？不看，快走，快走！哎，好啊！哎，找死啊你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少爷，少爷，都是不给我看病，打不着！别打了，少爷，必须看病！你们是大夫，别打了，别想了！别打了，为什么不看病？哎，少爷，就是不给你看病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走吧，别打了！你这老胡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少爷，干啥？必须检查病人是怎么回事！看病就不行，把人给我带上！干什么？是是，别打了！打死你！我去！哎，别打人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干什么？活够了！别打了！不给你看了！住手！住手！别打了！为什么打架啊？谁让你们打架啊？不想活了？怎么了？嘿，还敢犟嘴？哎哎，干什么？打你！打你！啊！于彪，老胡，在，把医馆给我封了！快走，快走，走！把那两位少爷给我带上来！是是。走吧，请。他真的没事了吗？哎，王妃，请放心，这孩子只是内伤淤积，未得及时治疗，只要服用我的药，加以时日调养，就会好起来的。有劳大夫了。不敢。雷镖头，送大夫出去。啊，谢谢啊。大夫，请啊。好。叶公子，请出来一下。王妃，您仗义相救，叶少成感恩不尽。叶公子不必多礼，这医馆大夫着实可恶，就算没有你的话，我一样会整治他们的。听说你是从京城来的？对。这么远来正南城，有什么事吗？确实有要事在身，可是遇到不少麻烦。有什么事情可以告诉我，也许我能帮上什么忙呢？哈，就不劳王妃了。叶公子，今后啊，你尽管住在这里，不会有人来找麻烦的。谢王妃。行了，你快进去休息吧，有什么事尽管让人来找我好吗？好。难受，我还是把你，你走，走，你走，走。
你。我怎么看你的动作那么别扭啊？我。哎，于彪，你怎么能欺负我的人呢？我那是在调教他。那三脚猫的功夫啊，也不知道是谁教的。你说什么呢你？什么？你他妈的活得不耐烦了？你想挨练呢你？嘿，说你自己呢？啊，想跟我比划比划？比就比，谁怕谁啊？啊？哟吼，哥几个都给我看清楚点啊！看清点，住手！哟，雷总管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怎么了，雷总管？叫你们两个人练兵，不是叫你们来打架。哎，谁打架了？谁听到了？哎，大眼，咱们俩是在打架吗？笑话！雷总管，你看见了？少给我来这一套！你们两个人最好给我规矩点，要不然别怪我不客气。说什么呢你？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们自己心里比我明白。哎，我今儿个就不明白了。我说雷镖头，你是谁呀？在我面前指手画脚的啊？呸！你住手！你们在干什么呢？王妃，这你得问雷总管。我们俩好好的练兵，他没头没脸的过来找茬。大眼，是不是？就是。大伙儿都看到了。雷总管，王妃，你觉得我是那种无理取闹的人吗？不要说了，我不想听任何解释。我再说一遍，现在是非常时期，我不允许任何人扰乱练兵。听清楚了没有？是。哼，雷总管，叫叫叫！让开！听见没有？给让开！慢，我们让。少爷，叫！让开！叫！雷镖头，我一直很想跟你交个朋友。待会儿我在凤阁设宴，就我们两个人。不知道雷镖头是否赏光啊？你想请我喝酒？对，我想请你好好喝一回。叫叫，你不识抬举。走吧，叫叶公子，您的信。我的信？是。谁送的？门房说是一位姑娘。你走吧。是。少成，尽快离开王府，近日内速离镇南城。不用担心，我已平安无事，报仇之事我自有打算。姐姐，有话就直说，别跟我兜圈子。看来我不把目的说清楚，你是不会喝这酒了。好，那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。我知道你在冷飞雪手底下做事很不开心，你也是性情中人，血性男儿，总不会打算一辈子屈居在一个女人的手底下吧？你什么意思？哼，雷总管是聪明人啊，真的要我把话讲明白吗？你这个总管比起当年的邓霸，那可是窝囊多了。哎，你不高兴我也得说，我觉得你太可惜了，屈才了。照我说，与其在一个成不了大器的女人手底下做事，倒不如过来帮我。我可以让你做名副其实、真真正正的王府总管。我想说的就这么多，目的嘛就只有一个。至于你雷总管怎么打算，随你的意啊。
真是看得起我雷某。好。天心，我们一起向圣山许个愿吧。怎么样，飞南，这儿不错吧？嗯。哦，好，老大人，老大人啊。你真是有心呐，还能想着来看望我，把东西抬进去。哎呀，来就来了，还带什么东西啊？请啊，应该的，应该的啊！快快快，来，咱们花园里坐一坐啊！啊，哎，来，坐。恩伯呀，今天呀。你就是不来，改天呢，我也一定要去登门拜访你。哈，姑娘，上回啊，我多有得罪，你别放在心上。爷爷，爷爷。哦，哎，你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你娘呢？爷爷，我来找你玩。小姐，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老爷正忙呢。我要爷爷陪我玩。小姐，先回去吧。我不。小妹妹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叫这儿。爷爷在忙，姐姐陪你去玩好不好？好。啊、走。啊，去吧，去吧。咦、哎？哎，这儿，这儿。老大人，老大人，我今天来是有要事相求。珍儿，什么事啊？过来。来，姐姐招呼你了，来。你的意思是？好漂亮啊！好漂亮，我帮你戴。恩伯呀，我原以为色旺可以担当重任，但没想到他居然做出这种事情，真是可恶之极啊！我仔细想过了，这南城不能这么长时间没有王爷，回去告诉你爹，我会全力以赴支持他登上王位。多谢老大人。来，我就要这个吧。香草高克呢？他呀，在家呢。晚上过你那儿坐会儿。好啊，搬家虎子也带上啊。嗯，你这么喜欢孩子，赶紧给高克生一个吧。那你说的，自己有个孩子呀就好了，可不是吗？哎呀，你看吧，这么喜欢孩子，就是。大夫，哎，过来。是。你看你们夫妻多好啊。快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别动！别动！去！别动！别动啊！那我们怎么办？谁开的大门？我这王府现在真是形同虚设呀，诸位想来就来，连通报一声都不用了。哼，可笑。如果王妃不相邀，我们岂敢擅闯王府啊。王爷虽然不在了，但是看在王爷的面子上，我们做事情还是会留些余地的。恩伯少爷记糊涂了吧，我冷飞雪什么时候邀请你们来了？信口开河。
谁放他们进来的？是我。王妃，各位大人是我请进来的。姓雷的，你大胆！呀呀啊！呀啊！我哎呦！你再跟我这样说话，要你狗命！雷总管，你这唱的是哪出戏？哪出戏？你会知道的。等王妃，王爷过世已经多日，这堂堂的王府不能一日没有王爷主事，所以我们商议决定推举一个大家信得过的人选，择日登位。你们来就是为这事儿啊？不错，王大人这么积极，想必这个人选非你莫属了。正是，说起来，以我和王爷的血亲关系，本来王爷一过世，我就应该立即出来主事。可是不知色旺受了什么高人指点，阴谋作乱，搅得镇南城鸡犬不宁。还好有老王爷在天之灵庇佑，色旺得到了他应有的报应，所以应该是我出来继承王爷一命的时候了。说得好。哎，你能这么想就最好了。我一向认为王妃聪慧过人，一定明白各中的厉害。这么说，我爹继承王位，您会大力支持的了。王安伯，你放肆！你还有没有把先王王妃放在眼里啊？哼，先王的王妃固然需要以礼相待，但是我从来没有听说过王爷过世以后，王妃还继续盘踞在王府发号施令。那王妃，你也是明事理的人，今天我们大家来，希望你立刻搬出王府。冷王妃啊，你不用担心，我向你保证，新王爷即位后，他绝不会对你怎么样，你还是照样做你的先王妃嘛。我要是不搬呢？那就休怪我们不客气了。你们也太欺负人了。小子，这儿哪有你说话的地方？我走得端，行得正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倒是那些忘恩负义、卑鄙下流无耻的人才该闭嘴。说得好，我看你活得不耐烦了。呀呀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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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。跟一个小孩子斗气，下这种毒手，不是英雄所为吧？冷飞雪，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都给我上！这殿下，王妃，胜负早已见分晓了。难道你就不想给自己留一点余地吗？我再说一遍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我不想动武。你赶快做出决定吧。别动啊。好，我冷飞雪愿赌服输。王大人，镇南城的新王爷，你给我记好了，我是第一个向你道贺的人。余彪老胡，在。上传令下去，收拾一切东西，马上离开王府。王妃。嗯。走。弟兄们，撤！撤！
春香，你们这王府还真够气派的，毕竟你京城差远了吧？这要是跟京城同地位的官员比起来啊，可阔气多了。春香，春香，哦，妃南小姐，我找春香。春香，过来一下。啊，怎么了？刚才少爷吩咐了，说以前蓝玉公主的房间谁都不许进，里面的东西一样也不许碰。我来告诉你一声，免得你不知道，回头少爷发火，那可就糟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那我先走了，谢谢啊。春香，你们少爷也认识蓝玉公主吗？认识啊，他们从小一起长大的。那他们很要好吗？我不知道。恩伯喜欢蓝玉公主吗？喜欢死了。那公主喜欢他吗？好像不太喜欢。少爷差点要跟公主成亲的。那为什么后来？妃南小姐，这事儿老爷不准提的。我告诉你，你可千万不要说是我说的。你放心，少爷没能和公主成亲，都是因为狼侠。当时狼侠不知道从哪儿听说了少爷想跟王爷提亲的事儿，有天晚上就杀到王府来了，可吓人了。后来我听人说，狼侠告诉我家老爷，要是少爷跟公主成亲的话，就杀了少爷。老爷夫人说什么也不准再提亲的事儿了。哦。天是地的传奇，千千年苍茫无际。月是星的传奇，千千夜静默无语。剑是花的传奇，千千千千世缠绵不清。风是沙的传奇，一次次相遇分离。火是冰的传奇，一次次生死相依。传奇，一次一次次心碎不弃。你是我的传奇，一次次化成蝶双翼。永永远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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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永永远远。天是地的传奇，月是星的传奇，你是我